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期周末闲聊。书接上期视频，冷战以后，美国外交政策的总设计师布热津斯基在自己的《大棋局》一书中写道，对于美国来说，最危险的前景是中国、俄罗斯、伊朗结成联盟。如果这三国结盟，美国将被逐出亚欧非大陆，被迫退回美洲。不过他在书中预测，发生这种事情的可能性是非常非常的低。说实话，这些年三方的确也是瞻前顾后，左顾右盼。普京原来也是俄罗斯的极端亲美派，莱西之前的鲁哈尼政府是伊朗自1979年以来最空前亲美的。但是从目前来看，三者的联合趋势在形成。我们来看看本次红海事件影响到底如何，对谁最不利。先来看美国，正面因素短期提振了美国军心，老大不发威被所有人当成病猫，一支穿云箭，千军万马来相见。这次第一支穿云箭升起之后，应者寥寥，第二支穿云箭人不但没有增加，反而又跑了几个。这个事情中最露脸的当属塞舌尔，海军总吨位将近百吨的塞舌尔，万万没想到竟然成了联军中仅次于美军护航的主力，也上了一回世界热搜。面对2024年大选年以及盟国沙特的保守态度，拜登很不想打，不愿意打，因此两个月来选择了淡化风险。但这并不意味着美国不敢打不能打。对于今年要大选的拜登来说，如果苏伊士运河危机导致美国通胀再次上升，危及到选情的话，那到时候一定会下重手，全面打击的可能性会比现在高得多。毕竟谁敢动大选，就会跟谁拼命。注意，从经济角度而言，红海贝索对美国的影响并不大。美国邮轮以太平洋航线为主，因为有新加坡作为中转站，建立了大量的原油冶炼设施，可以直接在新加坡冶炼处理，再运出去销售，而且可以继续借此控制欧洲。美国在中东的盟友很统一地保持沉默，原因是胡塞武装高举打击以色列的旗帜。这枚旗帜一举起来，这些美国的中东盟友都很难站在美国这边。沙特已经和胡塞宣布过和解，不愿再打了，除非出现重大利益，否则无心重返也门泥潭。韩国官员建议拜登要用手术刀而不是大炮，要点对点斩首打击，这样才最符合美国利益。对于美国而言，主要的负面因素是不想陷入三线作战的被动，在巴以俄乌之外又开了一局，恐怕很难收场。毕竟美国无法登陆作战，只靠空袭是无法打败胡塞武装的。空袭短期振奋了美国的军心，将来怎么收拾局面成为难题。与中东阿拉伯诸国撕破脸，美国在中东只剩下以力服人一个选项了。不过现代战场早已多次验证，仅仅通过空袭和导弹打击，这种非接触式作战，想要真正打疼游击队式的武装力量很难。要做到一劳永逸，那就得派遣地面部队进行大规模围剿。2024美国大选将至，这时候对胡塞武装开战，只会让拜登政府骑虎难下。况且也盟太穷了，完全就是另一个阿富汗。打胡塞武装注定的是一场只有投入没有产出的亏本买卖。阿富汗战争的前车之鉴近在眼前，拜登下得了这个决心吗？再来看中国，对于中国而言，红海航运受限，对国际贸易产生了不利的影响。像特斯拉的柏林工厂就临时停产两周，原因是中国的零部件运不过去。在全球经济一体化的背景下，中国的供应商也要跟着蒙受一定程度的损失。之前有消息传来，有一批在红海航行的航运公司现在已经与胡塞武装达成协议，允许其通过。胡塞的要求是不运载以色列货物，也不停靠以色列港口，这和之前的条件对比有所松动。之前只要商船跟以色列有关，哪怕只是中途经停过以色列的港口，或者他所属于的航运公司有以色列股东，都会被列入打击范围。说实话，这其实就相当于无差别打击。全球各大航运巨头都是跨国公司，吸纳国际资本，有哪几个公司没有来自以色列的股东呢？例如
新加坡注册的货轮马士基杭州号货轮在红海南部遭两次袭击。胡塞也警告称，如果船只发布虚假通报，将被列入黑名单，并在下一次试图通过红海时被扣押。但是这并不代表没有风险，况且导弹是不长眼睛的，而且战争时期是很难讲道理的。有人说，中国还有中欧班列可以分担运力，但是中欧班列的运输时间虽然比海运节省了三分之一，但是运输成本基本上是海运的两到三倍，而且许多货物由于铁路运输的特性，中欧班列无法承接，特别大宗的货物也不适合用火车运送，这些需求只能由海运能解决。和海运相比，铁路运输都是小头。数据显示，2022年中欧班列开行 1.6 万例，发送160万标箱，同一年马士基一家就运输了约2400万标箱的货物，是同年中欧班列总运量的15倍。就目前而言，海运占全球贸易的 90%， 而且更加具有性价比。总之，中欧海运贸易，尤其是中远航运，都将迎来不利的局面。不过从战略意义上来说，算是短空长多，因为长期来看，美国或许被迫重返中东，中亚恐怕无暇他顾了，或者说增加了谈判的筹码。但是要说谁吃的亏最大，那肯定还是欧洲。自打北溪油气管道被炸了以后，欧盟就开始封禁俄罗斯石油，减少了对俄油俄气的采购。可是不买俄油不买俄气，欧盟的能源从哪里来呢？法国倒还可以从北非的阿尔及利亚购买，直接走地中海。阿尔及利亚以前是法国的海外行省，二者关系特别好，价格也是比较公平的。但是德国就不行了，德国在排挤俄气以后，就大规模的从卡塔尔购买天然气，从中东购买石油，甚至解除对伊朗的石油封禁，采购伊朗石油。这些中东石油天然气都得走红海，过苏伊士运河，从希腊或者意大利登陆进入德国。原本限制俄油俄气已经对德国制造业形成了重大打击，如今红海航线再被封锁，德国的油气成本就更高了。德国的第一大贸易伙伴国还是中国，红海航线被锁，中德贸易必然受到阻碍，所以中国和德国都会损失。欧洲无论是中国运输消费品，还是从中东运输能源，一个牵涉欧洲人的生活质量，另一个牵涉欧洲企业的工业成本，所以说也能解释了为什么出兵的是美英而不是德法。总的来说，就是欧盟最倒霉了。再来说俄罗斯方面，可以说俄罗斯是此次事件的直接受益者。油价上涨不说，乌克兰在欧美诸国心中的重要秩序将会再退一步，排到世界第三。这里多说一句，去年苏丹已经完成了审查，俄罗斯将在红海建海军基地，将来如果大毛一旦翻身，从中东运出的石油或者液化天然气就得从它边上通过，再穿过苏伊士运河运到欧洲去。不过说到这里，有人可能要笑了，苏丹港这地方离俄罗斯很远啊，就算你设了个海军基地，周围国家不干，你又能怎么样呢？但是大毛敢这么明目张胆的在沙特对面设军事基地，没有对方的默许，那是绝对不可能的。苏丹这个国家全境基本上是一片沙漠，国家穷，老百姓苦，所以在幕后帮忙的就是沙特。协议上是这么说的，这个基地最多容纳300名士兵，最多可以同时停靠4艘舰艇，包括核动力舰艇。协议有效期25年，双方不反对可自动延期10年，就是俄罗斯核潜艇从此可以常驻红海了。但是注意，这个消息是美联社放出来的，所以说博弈已经开始，后续大概率还是会有变数。当然，受红海航线影响最大的、最直接的就是以色列。胡塞最终目的是阻断以色列的补给。据《华盛顿邮报》最新报道称，人口900多万的国家，这次一口气动员了36万预备役，连同15万左右的现役军人，共50万大军，武器、军饷、抚恤金，财政上是一笔大的开支。这个其实倒没啥，以色列完全扛得住，但关键还是胡塞武装封锁了红海，死死掐住了以色列海上生命线。虽然美国力保，但截止到上个月底，
以色列劳动力流失超过 20%， 约3万家企业因为缺少雇员而倒闭，预计第四季度 GDP 下滑 2%。 外围环境最近也有些变化，土耳其提供的文件在海牙发挥了作用，联合国海牙国际法院开始举行听证会，而且布林肯去了一趟还是起点作用的。据 CNN 报道，随着战争进入第四个月，以方开始不强求消灭哈马斯，而且开始拆除加沙北部军事框架。据以色列时报最新报道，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表示，以色列不打算永久占领加沙，也不打算驱离加沙居民。但有分析认为，以方已经达成部分军事目标，如果拜登不愿意全面介入，导致目前以色列以退为进，等某强人重新上台再徐徐图之。最后，美国现在奉行的是大国博弈的全球战略，其主要精力和目标是对抗中国和俄罗斯。华尔街日报报道，拜登正通盘考虑对华商品关税，措施可能更加强硬，特别是提高对电动车和重要矿物质的进口关税。对中国汽车的进口关税可能会提高至 27.5%。 对比一下，欧盟目前征收的这项关税只有 10%， 这是竞选连任计划的一部分，显示出它比川普更为精明，更具战略性。科技方面，芯片监管更严，出口管制可能只会加强。刚刚赖清德和肖美琴获胜，中国将其称为双独组合。那么台海紧张局势会升级吗？美国智库连续第四年将台海危机列为第一级风险。彭博经济研究估计，台海若爆发战争，全世界将付出约10万亿美元的代价，相当于全球 GDP 的 10%， 高于俄乌战争、新冠疫情以及全球金融危机造成的损失。总体来看，目前美国还是主攻，中国还是主守。例如，中国用八五后金三胖来牵制韩国，用电力牵制越南，东南亚免签国连成片来提振消费，包括上合组织、金砖联盟、非洲联盟，这里就不展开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的下半部分就到这里了。这个时代正在进入一个不确定性逐步升高的状态，一方面全球的经济增长已经进入了缓慢增长周期，好赚钱的生意少了，另一方面国际形势的多变也带来了更多的未知挑战，我们进入了一个头条轮盘赌的投资环境，世界从来不是孤立的一块。对于红海苏伊士运河的高度依赖性，其实是房间里每个人都能看见的大象。它的突然生变，路上的博弈力量或许也会被改变，而这一定会加速亚欧大陆的演变。还是要强调一下，周末闲聊，错误和疏漏之处在所难免，而且都是敏感话题。各位客观的看法不同都很正常，欢迎在评论区发表您的高见。最后，祝大家周末愉快。感谢您与我共度时光，希望有缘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